你还真是一个挺有想象力的人，戒指挺有意思，车也改得挺有意思。谁他妈让你碰我车的啊？你不知道我这车就跟我的人一样吗？这胳膊腿都全是原装的。我他妈卸你那胳膊，你舒服吗？你说我他妈卸你那腿，你舒服吗？你说啊？要不然真把你身上哪个东西卸下来，咱俩换换。啊？这你用不上啊？谁说的？你不会用，我不会用。会比我会用，比我用的好。哥们儿，你也别怪我暴力。我最讨厌別人不跟我打招呼就隨便碰我的東西。你的求婚挺有創意的，可我沒法接受。謝謝啊！1天之內把車給我改回來。漂亮，恭喜你！拉住面了！出息劲儿的，别老一惊一乍的，行吗？不就灭根蜡烛吗？看把你给吓的，真没出息！别自己吓自己，不就风大点吗？你吓我一跳。谁挑的这个日子，非要今天来？这不都大家说好的吗？你当笔仙跟你一样的，啊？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，笔仙那是有时辰的，马上就要到12点了，时间马上就到了，别说话，大家现在一起闭上眼睛，闭眼睛，闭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这个笔仙一旦起来了，必须。